投资人胡宝森分享心得来源：河南商报。河南商报讯记者刘开怡1月15日晚，建业足球俱乐部年会在樱桃沟建业足球小镇举行，投资人胡宝森携建业一线队及三个梯队所有将士出席，在给球迷拜早年的同时表示，2019希望活得更好，在保级的基础上冲击前十。面对全省媒体和球迷代表，建业俱乐部总经理郭光琪对2018赛季进行了总结，建业的希望在青训，在于更多年轻球员培养出来，希望2019赛季保级是基础，希望能冲击前十名。投资人胡宝森是当晚球迷的宠儿，在热烈欢呼声中登台和大家进行了交流。他认为与球迷结缘25年，培养了三代球迷，当一件事坚持了多年之后，价值不断变化，做好了是叠加，只要是方向正确。胡宝森认为这次更像是和大家聊家常，心之所言，搞足球是不忘初心，牢记使命，有些事是心指引去做的，足球是一快磨刀石，在磨心磨精神，最终一定会结出好果实，为胜利而超越是一种精神，输球时也是一种收获，是一种跌宕起伏的感觉。足球与我与大家都一样，能扛多久就扛多久。最后胡宝森还掷地有声地表示，我死了之后，希望身上覆盖着建业足球的旗帜。